自备主电脑咯。好，等于是各位请大头，大家晚安。今天由后写来导读诵经，我们现在就开始哦。开经记，无上甚深微妙法，百千万劫难遭遇。我今见闻得受持，愿解如来真实义。恭送永嘉禅师正道歌。今不见结邪无为贤道人，不除妄想不求真，无名实性即佛性，幻化空身即法身。法身结了无一物，本源自性天真佛。五蕴浮云空去来，三毒水泡悉出没。正实相无人华，刹那灭却阿鼻业。若将妄以狂众生，自招八蛇尘沙劫。顿结了如来禅，六度万恨体中缘。梦里明明有六趣，劫后空空无大千。无罪无损，即灭性中莫问秘。彼来沉静未成魔，今日分明悉剖析。邪无念，邪无生，若实无生无不生。唤起机关木人问，求佛施功早晚成。妄事大莫把捉，即灭性中随影着。诸行无常，一切空，即是如来大圆觉。决定说表真身，有人不肯认情真，直觉根源佛所应，摘叶行之我不能。摩尼珠人不是，如来藏里亲所得。六般神用空不空，一颗银光色非色。净五根得五力，为正乃知难可测。镜里看形现不然，水中作业真念得。常独行，常独步，达者同游涅盘路。吊骨神清，风自高，冒翠骨刚人不顾。穷是指口称贫，实是生贫道不贫。贫则身长披礼盒，道则心长无价真。无价真用无尽，利物应机终不灵。三圣四智体中圆，八解六通心地应。上士一节一切了，中下多闻都不信。但自怀中谢过一，谁能向外夸精进？从他棒任他挥，把火烧天徒自疲。我闻恰是饮甘露，消融遁入不思议。观恶言是功德，此则成无善之事。不因善棒起厌亲，何表无生持忍力？中一通，说一通，定会言明不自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蒙杀诸佛体皆同。狮子吼无畏收，百兽闻之皆恼裂。将相奔波失切微，天龙即听生心悦。游江海，涉山川，行尸访道未参禅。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一禅，坐一禅，笔墨动静体安然。纵意风刀长淡淡，假扰毒药也咸咸。我师得见燃灯佛，多劫成为忍入仙。几为生，几为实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遗诸荣辱而忧喜。入深山，住兰若，曾饮幽邃长松下。悠游静坐野生家，
积极安居时潇洒，学寂寥不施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。住相不施生天虎，犹如养剑射虚空。视力尽见还罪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真是无为实相门，一抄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莫愁末，如镜琉璃含宝叶。既能结此如意珠，自利利他终不竭。江夜照，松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之屋，心地印，误入银匣体上衣。降龙波，解虎溪，两孤金环明历历。不是标行悉是此，如来宝藏清中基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，豁然迎彻周沙界。万象森罗隐现中，一颗圆光辉内外。或达空波因果，茫茫荡荡遭殃祸。气有着空并亦然，还如睥睨而投火。舍妄心起真理，其舍之心成桥尾。邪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结将为止。损法财，灭功德，莫不由失心意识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风息金刚焰。非但空吹外道心，早晨落却千魔胆。正法雷，即法鼓，不持银溪洒甘露。龙象触踏任无边，三圣五性皆醒悟。雪山回密更无杂，存出醍醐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叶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业一叶色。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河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弹指圆成8万门，刹那灭却三几劫。一切数计非数计，以五灵劫合交涉。不可毁，不可占。体若虚空，物雅暗。不离当处常湛然，秘技之经不可见。起不得，舍不得，不可得中，只摸得。莫时说，说时默。大师门开无庸涉。有人问我解何中，报道摩诃般若义。或是或非人不是，逆行顺行天莫测。吾早曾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狂惑。见法传立宗旨，明明佛赐潮汐事。第一迦摄所传灯，28代西天记。法东流入此土，菩提达摩为初祖。6代传一天下闻，后人得道何穷数。真不立忘本空，有无俱浅不空空。20空门言不着，一性如来体是同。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。痕垢尽除光始现，心法双旺性即真。皆末法24，众生福薄难调制。气盛眼虚邪见深，魔强法弱多怨害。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令瓦解。坐在心，殃在身，不须厌宿更尤人。一得不招无间业，
莫谤如来正法轮。赞檀林无杂树，意密深沉狮子住。静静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儿众随后，3岁便能大笑红。若是也甘竺法王，百年妖怪悉开口。言顿教没人情，有疑不解直须真。不是山真逞人我，修行恐落断肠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？差之毫厘，失千里。是则龙泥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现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亦曾讨书行经论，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徒自困。却被如来苦苛责，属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正等皆西行，多年枉作风尘客。众性邪，错之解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二乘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一愚痴，一小癌，空前纸上生死劫。子子为业往施功，根净法中悉灭怪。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未了应须还宿债。积洪王善不能参，并益依王争得挫。在意行禅知见力，火中生莲终不坏。永失幻众悟无生，早时成佛已经在。狮子吼，无畏说，身皆懵懂顽皮答。只知幻众暂菩提，不见如来开密结。有2比丘犯淫杀，玻璃荧光争罪劫。维摩大士论除疑，犹如赫日消霜雪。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世事供养感慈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魂骨脆身未足愁，一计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结此如一珠，信受之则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卧，一切圣贤如电弧。假使天轮顶上弦，定会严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夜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象驾真容慢净土，邪见螳螂能计策。大象不由一兔径，大物不积于小觉。莫将管见棒苍苍，会了无尽为今节。恭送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归亲。灵宝齐鲁灵山地，莲花印证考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说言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正开雾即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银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本源古彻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垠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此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四德西来白羊指，香耳点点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
要想成佛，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南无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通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紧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华显神通，择其造其遮日夜，头顶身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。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气腾空，十方天兵护国驾，保佑弥勒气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，无妨敕令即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中，来往照下真言咒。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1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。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孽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。10扣，1扣，再扣3扣，4扣5扣，6扣7扣，8扣9扣，10扣走。爱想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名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弟子沈荣说，姓氏洪诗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功转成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地会菩萨，月慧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三朝大事无灾无难，祈求三朝大事无灾无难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世所自导，世所至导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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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好，点下师。